弟兄姊跟弟兄姊妹们交通一下这个这一次要来的在七月底的华语成全训练聚会大概你们在有些人在讲什么叫成全，为什么需要成全聚会，跟这个一年几次的特会有什么不一样根据我们在圣经里面看到成全其实就是我们需要在生命上长大，我们需要在功用上显出我们更需要在真理上得到装备，得到构成，所以在各方面呢，我们都觉得我们实在够不上主的要求，所以我们就是愿意在主面前有一个的谦卑的灵，敞开的心，倒空的灵让主借着弟兄们来成全我们。那实在也感谢主，在主恢复的里面也在圣经里面给我们看见有些有恩赐的人就是使徒和教师了也是说他们就是那个丰富供应的节他们来成全我们。所以这一次在七月底难得有这样的一个机会，不单只算是在美国的华语的同工弟兄们，还有一些我相信有一些是从台湾来的同工弟兄也会参与这个的服事的话语的服事话语的交通。所以我实在是希望弟兄姊妹们能够带着这样的一个心情来报名参加当然那个对象就是所有弟兄姊妹们，就是有心愿的弟兄姊妹们，有时间的弟兄姊妹们，是用我们的母语，是用华语来释放信息这个训练呢是在网上举行的本来是在 Anaheim 举行的，但是因为这个疫情我们觉得有一点严禁，所以我们就还是回到这个网上来。那个主题就是新约的祭司体系，英文就是 New Testament Priesthood 什么叫 New Testament Priesthood 呢？什么是叫新约的祭司的体系呢？有三方面的讲究，一方面是弟兄们会在信息里面呢帮助我们认识这个真理，另外一方面呢给我们有生命的帮助，然后第三方面是有服事的帮助当然当我们说到这个什么是祭司的时候有很多人都有一些不同的观念不同的看法，但是我们愿意回到旧约看看什么是祭司，什么是祭司的体系，也要看看新约，在新约里面圣经里面怎么启示给我们看见这个祭司是如何的一个重要的项目其实在主的恢复里面这个点呢是非常重要的。然后祭司的生活也是很与我们息息相关的什么是祭司的生活，他们吃的是什么，他们穿的是什么，他们住在哪里，这个我们都需要去明白还是应用在我们身上。当然他们的服事，旧约的祭司就是献牛羊了，但是新约的祭司是献什么呢根据罗马书十五章十六节是我们愿意做一般勤奋的祭司，把人呢献给神当作祭物，这是神所喜悦的。所以我愿意把这个成全训练的机会跟弟兄姊妹们交通希望你们能够在主面前考虑如何安排你们的时间呢时间是七月二十八号周三下午到七月三十一号主日早上每天三堂，时间是早上十点下午四点晚上七点，都是在网上举行的主要是鼓励弟兄姊妹们要尽快报名。报名有什么好处呢？报名第一就你可以去听这些信息啦第二你们会有一本书本，这本书本呢我听说是会印得很好的，而且包括里面的纲要啦，李立聪的文字的交通啦等等，还有我们要分组的交通，
所以大家一同追求，这个是一件很美的一件事情。费用是25块钱，是非常值得的。Amen， 感谢主。所以我就是希望弟兄姊妹们能够在主面前接受这样的一个安排，把时间也安排一下。Amen， 志强弟兄，你继续来好了。好，感谢主。David 弟兄已经把崔弟兄已经把这个训练的整体的大致情况都给弟兄姊妹们分享了。那我来呢是带着喜乐的心与弟兄姊妹们来分享，因为我们这些训练你会发现，在主的恢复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被成全的就是参加训练。实际上主被兴起的尼托生弟兄和李长寿弟兄，他们的一生都是交在神训练的手中的。因着他们自己就受主的训练，他们这些有恩赐的人使得主的恢复在他们兴起他们自己的职事的时候，就把这个训练的风气带到主的恢复的里面。所以说我们在主恢复里边有一段时间以后，你觉得训练是一个好像一个平常的事，但是我们对这个训练的态度，我是觉得我们弟兄姊妹们要非常非常的认真。那你这一次我觉得好像我们北加州都在进到这个 summer 期，刚才听听你们的分享，我也觉得非常非常非常得供应，特别讲到大卫这件事。但是我想领用一个经节，因为跟这次训练的主题祭司有关系。那这边经节就是撒上的2章35节，这是耶和华神说的，我要为自己立一个忠信的祭司，他必照着我的心意行事，我要为他建立稳固的家，他必永远在我受膏者面前。当然这里边的很多的主张是主要预表的基督，但实际上主的这个人呢就是撒母耳这个人。在撒母耳记里边一个非常重要的撒母耳人，你会发现撒母耳是从小就受训练被成全的一个人。因为我们撒母耳他自己有这样 三个身份的人，一个他是奉献给神的人，他就是这个拿西尔人，他另外呢他就是做祭司了，他这个奉献的结果呢就是他成为祭司。这个祭司我们知道有两方面的功用，实际上在撒母耳的这被训练的过程中，他第一个是学会的是听神的话。那撒母耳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基督徒的生活叫要学会听神的话，然后你才可以为神来说话，就是祭司的功用出来的。但你会发现撒母耳是一个祷告的人，是吧？撒母耳是一个祷告的人。所以说我们为这个华语训练，我们说我问我们很多的圣徒，我们自己报名了就要为别人祷告，也要为自己祷告，把自己投入到这个训练的里面。为什么我们这么讲呢？我回忆我自己在主面前的蒙恩，我刚刚得救，那弟兄就把我带到这个训练的里面。那我第一次参加训练的时候是2000年，我那本本子，训练的本子还在我的里面。那我觉得我那一次训练在我平常过召会生活完全不一样，因为训练是把我们带到高山里，那是我第一次亲自摸到主的一个时候。在我基督徒的生活里边，我觉得我们亲自在高山里面摸见主的这个感觉完全不一样，就翻转了我们这个人的生活。当然了，我们在这个主题里边，我们学会了很多的事情，那学会了呼求主名的操练灵来如何接触主，我们也学会了操练如何来唱诗，能够赞美神，还有学会了这个祷告主的话，能够接受主话的供应。这个好像都是在外在的里面，但是如果你这些外在的东西摸着主的那个实际的时候，这个训练在你身上就成了一个真实的东西。我觉得实在是感谢主，从那个里边我刚刚蒙恩不久，我就有这样的训练。这个20多年的这个过程的里面，我们都有一个很愿意的心，就是真要像玛利亚一样愿意坐在主面前听他的说话。对，另外呢就像在启示录里边，像众这个圣灵像众烧会说话的时候，我们应该做一个有耳可听的人。这个有耳可听啊，就是我们基督徒一直要被操练的事。你看了没有，神一直有会有说话，神也能说话，也是很强，也很强，甚至很多的说话的也借着弟兄姊妹们来说话，但你有多少耳朵可以去听到呢，就取决于我们这个人。
比如我们很祝福这个主，非常祝福主的恢复，他的话从来不稀少，不像在以利的那个时代里面。但是我们是不是一个一个有能听的耳朵的一个人？我非常非常愿意，很多的弟兄姊妹们都有这样的负担，特别是我们这些在职的、有工作的、可能有家庭的、可能有各方面缠累的。但是你会发现，你要先学习的把自己奉献到神的面前，要成为那个拿西尔人。你不成为拿西尔人，你就很难成为祭司。所以说我们愿意每个弟兄姊妹们，不论你的情形怎么样，把这个训练你已经报名了，也要在主面前有更多的祷告，要把自己奉献在神的面前，让主通过这个训练对你有一个新鲜的说话，有一个新鲜的构成。因为这样的构成它最终会达到什么目的呢？就是与神同工的人，就会与神同工的人。这是神在这个现今的时代里边呼召这样的人，这样的呼召人，让人呢是为了神自己的权益，就是把他的国度带到地上。实在是需要像撒母耳这样的祭司，这样的职分能够在我们的教会生活里普遍的实行，不是只有几数人做祭司，而是在这个众教会那个众圣徒的里面都有这样祭司的程度的时候，这个教会啊就得建造，圣徒也被成全，那个神的国就是有这个在我们身上成为那个实际。主祝福每一个弟兄姊妹，特别祝福伯克利的圣徒们，听说你们去年报名非常非常多，我们希望你们今年的报名比较超过以前，对所有现今的荣耀要超过以前的荣耀。愿主祝福伯克利的召会，祝福每一个圣徒在主里被成全，供主所使用。阿门。阿门。是，真谢谢弟兄们的鼓励。是我们神啊，带我们是从荣耀到荣耀哈。去年我们报名哈，这50多位，那今年呢，我们要超过这一个啊。那这个呢，不是为了我们外边呢好看，那是真的能够让神有路带我们往前。我们建造要往前。非常啊，享受弟兄们的交通啊，我们能够得成全，是借着神的说话。神在身体里怎样说话，怎样成全我们呢？是借着有恩赐的人，这是他自己兴起来建造啊他的身体的。那他们不是自己的建造，乃是神借着他们说话来成全我们。所以我们要抓住这个机会。那弟兄交通啊，我们要成为预备好的人，要能够听神的话。我们现在在读列王记嘛，我们都很羡慕所罗门有神的智慧呀、他向神求智慧，你这个原文呢、这是求智慧的心呢、原意是什么？直译呢是能听的心，不是什么突然有一个智慧，乃是能听。神是真智慧进到我们的里面，所以我们是神在说话，我们呢要预备我们自己啊，借着啊祷告，借着奉献，让我们的心成为能听的心，这就是神所喜悦的智慧的心。好，我们都在主面前这样预备我们。那我们我们现在呢，我们就稍微停一下啊，这个停一下的时候啊，我们弟兄姊妹就可以开始报名了。现在报名的链接就发在我们的 link， 在我们这个 chat room 里面。而且也同时发在我们各个群里边啊，一两分钟就报上名了。在这个期间呢，如果谁哪一位有什么需要啊，不知道该怎么报名，那就跟啊周围的弟兄姊妹啊，跟我们弟兄们呢、联系，我们替你们报上都没问题。我们一同蒙恩，赞美主，谢谢弟兄们，阿门。